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。缤纷娱乐现在开秀。自从肖战工作室倡导不打榜以来，很多粉丝都不再像以往那样打榜了，而是佛系打榜，其他数据正常做，因为肖战需要热度。这样一来，在很多榜单当中，肖战都不再是名列前茅，但是刷数据热度依旧是漂亮的。然而最近肖战却拿下了49连冠，惹得粉丝震惊了，直言我没打榜，怎么还是第一啊？很多人都是通过《陈情令》这部剧认识肖战的，还有一些人是因为这场5个月的风波而去了解他的，粉上肖战之后，大家才豁然开朗，原来肖战主打的是唱歌。在做演员之前呢，肖战是男团成员，而且是主唱担当，很喜欢唱歌。不过那个时候的他呀，开口唱歌的机会并不多，反而是凭借着演员的身份走红之后，才有了许多拿起麦克风的机会。就这样，肖战在短时间之内产出了很多歌曲，有自己的新歌，有翻唱，都非常受欢迎，也因此登上了很多音乐平台的榜单，打破诸多记录。不仅如此啊，在这份榜单当中，肖战居然拿下了49连冠。看到这样的榜单的时候，很多人都震惊了，即便并不了解这个榜单，却能够理解49连冠是什么概念。也就是说，即便肖战被黑这么久，也依旧稳坐这份榜单的第一名。就连小飞侠也忍不住笑出声了，调侃自己也没有打榜啊，怎么就又稳坐第一了呢？其实这份榜单不是靠打榜而来的，而是平时听歌的时候的时长来决定的。因为很多人的频繁的听着肖战的歌曲，反反复复一遍又一遍，歌单循环播放也大有人在，所以肖战才会成为了酷狗能量榜的第一名，而且还是49连冠。果然顶流是藏不住的，即便粉丝大规模不打榜，即便粉丝在保证肖战热度同时尽可能的低调，可依旧抵挡不住肖战受欢迎的事实。因为喜欢，所以才会肖战的歌听上无数遍。这是一个流量的时代呀，却又不是一个流量的时代。因为有流量就会有热度，虽然流量不是万能的，但是没有流量却是万万不能的。如果肖战的流量不够，5个月的风波他早就已经败下阵来了。顶流从来都不是贬义词儿，然而很多追星女孩又不敢认领，可是数据就是摆在那里的。肖战的顶流是指在没有任何新物料的情况之下，依旧拥有漂亮的数据。隐身的日子里能够拿下49连冠，这在娱乐圈中十分罕见，偏偏肖战做到了。不管是否打榜，不管肖战有没有新物料，粉丝都在支持他，也都在等。在等待的时间里，小飞侠习惯了做公益，习惯了刷他的作品，习惯了听他的歌。对于粉丝而言，上班途中、放学的路上、宅在家里的每一天、睡前的几分钟，都反复听着肖战的歌。大概就是你在的时候，我眼里只有你，你不在的时候，我脑子里都是你。